大南嫣然再次相见萧炎是什么时候？萧炎竟然直接抱住了大南嫣然。当他再次表白萧炎时，萧炎怎么说呢？三上云南宗之战终于彻底结束，药老被魂殿护法抓走，那一刻真的切身处地的感受到了萧炎的无奈和绝望。他成长了这么多年，药老可以说是他唯一亦师亦友的存在。最后药老在走的时候还将古灵能火本源给了他。对于萧炎，药老真的是毫无保留，这对师徒情都狠狠地给我磕。而相比于这对师徒情，另外一对云云和娜娜嫣然就很有意思了。徒弟不嫁师傅嫁，随后徒弟师傅都爱上了萧炎，而娜娜嫣然更是因为三年的闭环以为出来之后就很厉害了，结果被萧炎一招战败。这一刻娜娜嫣然才体会到什么叫真正的后悔。你不会是喜欢上萧炎了吧？看报复果然好狠，老师我后悔了。萧炎此时了验证的那句话，被我打败的人从不会被我放在眼里，我给你时间追赶，直至你遥望不见。而在这时候啊，娜娜嫣然看着自己的师傅和萧炎抱在一起在后山亲热的时候，也是彻底破防，纯纯成为了小丑，成了云云和萧炎之间的传声工具。那么娜娜嫣然再遇萧炎是什么时候？萧炎是如何对她的呢？实际上在三年之约之后啊，在萧炎的心里，娜娜嫣然真的已经成为了过去。他无波无澜，没有爱也没有了恨。三年之约之后，娜娜嫣然也陪着云云去往了中州。娜娜和萧炎再次相见之时，萧炎已是斗皇巅峰级别。萧炎和其他三哥的弟子还有一些天才争夺天山血潭的造化，而在赶路之争啊，一声清澈动人的女子冷喝声却是穿透了浓雾传进了萧炎的耳中。当下那即将闪掠的身影瞬间凝固而下，这个声音动人而美妙，对萧炎来说甚至有种记忆犹深的感觉。没错，正是娜娜嫣然。此时的娜娜嫣然寻到了一个通灵白狐，却被四个人围攻。面对四个斗皇的围攻，娜娜嫣然即将招架不住之时，萧炎走了出来，还捏住了娜娜嫣然的手，随后逼出了娜娜嫣然被打入身体里的暗器，并且和黄泉阁的天才王晨打了起来。但是一个回合王晨就被吓跑了，娜娜嫣然便和萧炎一起赶往了天山血池，并且帮助娜娜嫣然获得了不少好处，直接强势在一众天才之中帮助娜娜嫣然抢了一个血池名额。在抢名额之中更是暴露了娜娜嫣然的细细腰肢，娜娜嫣然刚想要表白忏悔以前的罪责，萧炎却直接打断了他，问起了他师父云云，结果云云交代过不能告诉萧炎，只能作罢。此时娜娜嫣然已经完全被萧炎强悍的实力性格所吸引，爱上了萧炎，但是两人却只能是朋友，最后娜娜嫣然留下了孤独终老的结局。其实对于悔婚这个决定，在三年之约时娜娜嫣然就已经后悔了，再加上后面的这一切，但是终究是落花有意流水无情啊。不过好像大结局他也跟着云云回到了加玛帝国。